台湾即将要进一步来扩大开放陆客自由行，而明年即将要卸下总理职务的温家宝他也说了，如果是条件允许的话，他也想来台湾自由行，也谈到了富春山居图在台北故宫合璧，让他特别有感触。3年前说过就算爬也想去台湾的大陆总理温家宝，明年卸下总理职务之后，有没有可能去台湾自由行？我在退休以后能不能到台湾去自由行，坦诚地讲，我愿意去，但是还得看条件。去不去得成很难说，但是温家宝强调要加快 ECFA 的后续协商，推动两岸金融合作，辅导台商转型升级，拓展大陆的内需市场，并且在两岸经贸交往当中照顾台湾的中小企业，特别要照顾台湾中小企业特色产业和基层群众的利益，尤其是中南部群众的利益。温家宝还特别谈到富春山居图在台北合璧，令他感动。几千年的文化的恩泽，就不能消弭几十年的政治的恩怨，我真诚希望两岸进一步加强文化交流和人员往来，晴天再补虽无粟，缺月重圆会有失。不过最令中外媒体关注的是重庆的王立军事件。现任重庆市委和市政府必须反思并认真从王立军事件中吸取教训。这一番话严厉批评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和重庆市长黄奇帆。温家宝说，调查已经有进展，将会严格依法办理，调查结果一定会给人民回答，经受法律和历史检验。这是大陆中央最高层级的官员首度回应王立军事件，而且话说得很重，对薄熙来公开的批评。中立新闻胡启仁戴律北京报道。